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香香，现在是凌晨的3点多钟。刚刚睡觉的时候，就隐隐约约好像听到有人喊救命，然后我一下就醒过来了。我们隔壁有一对邻居在吵架，因为我们这边是公司租的那个宿舍嘛，住的大部分都是资源，然后隔音效果也挺差的，一下就把我给吵醒了。现在好像还在吵，我叫波哥去阳台看一下吧，吵得挺严重的。波哥还在睡觉呢，我叫醒他。波哥，你有没有听到有人在吵架呀？起来看一下嘞。你去阳台看一下，也吓死人。去看一下嘞。我去，真的有人在吵架，在房间也听得见，但是因为手机的收音效果比较差，那个吵架的声音录不进去。刚刚波哥去了外面，哇，那个声音就好大，好吓人啊！不知道要不要去劝一下，但是夫妻之间这种吵架，去劝好像也不太好呀。哎呀，好吓人，反正夫妻之间还是要和睦相处吧。现在我们也在纠结，感觉这种事情劝得好就好，劝不好等一下反而会被别人给骂一顿。这隔音效果太差了，那吵架声把我吓得睡意全无啊。现在3点39分了，不过好像现在声音小一点了，应该慢慢的平息下去了吧。夫妻之间还是以和为贵啊，忍一时风平浪静，退一步海阔天空啊。睡不着我也还得再眯一会儿，过会还得起来上班呢。今天就先到这里。